机上空姐的内心活动。你好，欢迎乘机，EA 这边。谢谢啊。哎呀妈，真恶心！哎呀，啥味儿啊？你转过来解决呀，那头也没人。我给二位准备点野饼去啊。他跑了，哥，你能把脚放下来，顺便把袜子穿上呗？你二位的水，你说一下呀。我咋说呀？我去给二位准备毛巾啊。你不放进是吧？行。哎呦哎呦！女士，我们的飞机即将起飞，您能把孩子叫醒吗？咱们要收起小桌板。我宝宝睡着了。我看到了，就是睡着了才让你叫的。您叫醒一下呢？他睡着了，我怎么叫啊？你帮了一下他不就醒了吗？他睡过去了。女士，为了安全考虑，咱们要收起小桌板。你听不明白话呀？他睡着了。兔崽子要起飞了，收起小桌板。你啥人都有，看你脸都气红了。不是气的，老飞夜班，皮肤泛红的遮不住。哎，你试试这个绿宝瓶，赫莲娜的当家精华，用一会儿这红啊敏啊都搞定了。你看我姥爷化妆都不带卡粉的，皮肤又嫩又亮，贼稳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的飞机即将起飞。后舱76间有烟雾报警。你好，请开门，飞机上不允许吸烟。先生，您触发了烟雾警报，需要下机配合一下调查。我没抽烟呢。你那报警坏了吧？你有证据吗？哥，你别说话了呗，你呛死我了。恍然大悟了吧，网友们！临时开会，有个急活，有个客户母亲被保健品公司骗了，买了20万块钱的假药，找到咱们维权。王总，客户到了。这些卖假药的骗子公司实在太缺德了，能不能帮我把钱要回来？我们先整理一下目前情况。客户陈绵绵，他妈73岁，退休独居，近1年在胡道子保健品公司消费近20万，主要购买的是治疗瘫痪、痔疮、腰间盘突出、多发等问题的多功能床垫，以及可以治疗癌症、老花眼、月经不调、不孕不育的膏药。我的妈呀，真是傻子太多，骗子都不够用了，这都能被骗。被骗也正常，我听着都心动了。今天下午我妈还要去听讲座，能不能拦着点儿？我和小莲将乔装打扮打入敌人内部。莲儿，咱俩领完免费鸡蛋了，坐这儿呗。行。哎呀妈呀，扒屁股！新来这老头娘们唧唧的，那个就是客户陈绵绵他妈。今天我们还请来了养生专家贾大师，让我们掌声欢迎。各位老哥哥老姐姐们，身体都挺好的吗？今天，哎呀。张叔，你怎么站起来了？我没事儿，我就来看看你。张叔今年84了，上个月还瘫痪在家，这个月站起来了。没别的，就垫了一副鞋垫儿。什么鞋垫儿啊？大姐，这是托，你别信他。大家都看到效果，今天真直溜鞋垫最后一双只要6万6，谁要？我要。切，孩子呀，你能不能别让这老头挨着我？他老扒拉我。又花6万多买鞋垫，确实拦不住。你妈说我扒拉他。什么？他们还要上门走访？保健品公司要上门走访吗？我们将在您家安装摄像头，全程监控。哎，大娘，前2天你说你嘴里没味儿，我特意给你做一点咸菜，你尝尝。哎，就你惦记我呀，大娘，我看你可亲切了，我从小就没妈，我能叫你一声妈妈。妈妈，我要是有你这大姑娘就好了。他们都忙，哪有那么忙啊，妈妈？那就是没把你放在第1位上，咱自己得把自己放在第1位上。上回你吃那个药，现在有一个升级款，1盒才1万8，那得买呀。妈，他们都是骗子。不是你怎么说话呢？你要不要你跟我妈叫妈，你不回家我替你陪妈妈可高兴了，是吧妈？你个卖假药的骗子！哎呀妈，这怎么还干起来了呢？太好了，你天天忙，根本不回家。我要是不花俩钱，我都看不着你。我不糊涂，这小丫头是骗我，但她天天陪我唠嗑，上门看我，关心我，照顾我。你能给我吗？卖我的药我一粒儿都没吃，但我愿意为这份虚假的情谊买单。所以临时开会有个急活，一位70多岁的独居老太太，儿女太忙，无暇顾及自己，想多见见自己女儿，出个方案。那咱们就陪她下盘大棋。王总，客户到了。假如老板得患癌，今天咱们聊这个事儿啊，就是这个怎么说呢？这个归根结底啊，我不是光说你们啊，这老板说话真磨叽，他到底想说啥呀？我就把过去做个简单总结，对不对？我如果说，我就打个比方啊，假如。是吧？是个啥呀？真想把他嘴给活动上。下班点开会，叭叭叭。王总，您的体检报告到了，不太好。大夫让我告知您，您得了
华癌，你这体检报告上说您这辈子还能再说最后的117个字儿，说完就嘎。什么玩意儿？华癌？你净扯淡！王总，您先别说了，现在您还剩下107个字儿。上一边扯淡去，我开会呢啊！还剩97。大夫怕您不信，给您发了条视频，也是一位您的病友，也不信。这位患者，我知道你一时难以接受，但你这属于华癌晚期，就剩1个字儿啊！哎，这个走的真远呢。还剩下多少个字？王总，你在没说这句话之前剩97个，你现在剩90个了。我再简短说2句。王总，你咋那么愿意开会？都啥时候了，别说了。开会。81个。大家中午抓点紧啊！王总亲自抓迟到。迟到了啊！买新手表了，好看。这时候乐乐行。燕梅传媒是吗？有个宣传片的活，你们能接吗？啊，接不了了。哎呀，王总别写了，别费劲儿了，我不看。接不了，多少钱接不了？老板要不行了。木玲给王总订的麻辣烫到哪儿了？来啦！干啥呀？王总，你别说话，留给您的字儿不多了。王总，你赶紧上那个公司淋浴间洗一下呀。洗啥呀？开罐花洒的水忽冷忽热，跟渡劫似的。我回家洗。我家新换的海尔恒星 KL7S 用的双循环恒温科技，开罐花洒没有冷烫水，洗澡全程恒温。TSI 增压技术，水量大的像瀑布，还能远程控温呢。王总别说了，剩最后2个字了。王总，你这时候你还打广告呢？你真是耗子给猫当伴娘，你挣钱不要命的。王总，麻辣烫又给您订了1碗，按照您的要求加麻加辣，您快吃吧。这啥意思啊？俩字儿，嘎了。穿大衣的内心活动，一炸串2虾自己挑啊。要2个牛肉，2个鸡排，2个烤冷面卷臭豆腐。好嘞，稍等2分钟啊，一这油马上开了。咦，你家那油多长时间一换呢？咋看着那么黑呢？咱俩这油一天都换2遍，你是这锅黑？妈呀，不光锅黑，这油也确实黑了。这油得4天没换了吧？有点汗了味儿，添点新的吧。姨，你放那啥呀？姨，给你们加点油嘛！你看这油是多干净，都是姨自己搁家调的，牛油、花生油、大豆油，炸出香。姨家串是不是好吃？可香可酥了。那肯定的，这是起酥油，全是反式脂肪，体重从110吃到170。姨家串你就吃吧，好吃健康，不胖人。姨，你家肉新鲜吧？都姨早上现腌现穿的，现穿不得赔叮当呀，全是老冷冻半成品。姨，你别忘还有2牛肉呢啊！没忘。你油温不一样，啥不一样啊？这早上把缓冻了，冻得杠杠的，扣不下来呀。老头啊，牛肉卖太快了，这早上现穿那个，你再送点过来。姨没有就不要了，有马上来。那玩意儿有的是。给你牛肉，这玩意儿太难找，冰箱都翻到底了。明天让那个送牛肉的小多送2袋。另外，这日期17年的，能用吗？哎呦，有吃串的啊！那我回家了。然大悟了吧，网友们！半夜临时开会有个急活，今天是520情人节，10分钟之前，在我市高架桥上发生一起严重的交通事故，肇事者为当红影星王蕊，找到咱们公关，他是酒驾。王总，明星团队到了。哎呀，都是新面孔。喝一个呗！你快闭嘴吧！我是王蕊经纪人，速速出发。来分析一下目前情况。王蕊当红影星于今日凌晨3点08分过520情人节，醉酒驾驶法拉利发生交通事故，事故造成车辆损毁严重。对此，我们有2个问题：第一，你撞到人了吗？没有撞到人。事故现场是否有监控？有没有被拍到？有，大概20米就有监控。我们给出的方案是自首。说的是人话吗？我们这是明星，花多少钱必须给我公关掉。我们给到的方案第一步是找人顶包。这是王蕊弟弟，让他来顶。知道怎么说吗？我姐把车借给我了，我是新手，我把车撞了，我没喝酒。上车吧。报保险。本地媒体已经开始出现新闻报道，一法拉利跑车凌晨撞毁，持续关注一下各大评论区。不好，有人发评论说跑车好像是当红影星王蕊的，车不是王蕊车牌号777就是王蕊的，撞车酒驾了吧？速速联系各平台大 V 散布消息，开车的是王蕊弟弟。消息迅速传播，但网友好像并不买账。顶包的吧？跑车随便往外溅。王蕊撞完跑了。接下来第2步，处理监控影像。麻烦了哥。行，我一会儿和领导汇报一下。也别白忙活，3捆30万给领导的。哎，经纪人找那个男的谁呀？好像是交通口领导的司机。妈呀，司机这么大权力啊，能办这事儿？走吧 ，OK 了。哎，领导见完了，那我按照您的意思办，给您拿了2捆。
20个。网友的质疑声依旧高涨。那么接下来第3步，快拿桶！哎呦我的妈呀，真恶心！熬夜干这缺的公关，挺好的520干稀碎，你看我这脸熬的干巴的焦黄。一会儿忙完咱俩就过节去，我给你准备礼物了。我在抖音商城买的韩式柔肤水，挺贵的吧？不贵，520好礼季活动价才100出头，点商城搜索520美妆护肤礼单，我直接点击评论区就能买，还有机会1分钱抽 YSL 口红套盒呢。干嘛呢？你们过上节了？你们家艺人不也是过节喝多了才把车撞的吗？第3步，立刻现在马上送明星出国，打造事发时明星不在国内的假象。嗨，来韩国拍摄第3天了，好热呀！视频已经发布，现在有大量粉丝自动辟谣。那些黑我姐姐的，睁大眼睛看看吧。我姐姐根本不在国内。工作的人为什么要造这种谣啊？这次公关方案做的特别及时有效。稍等，有网友在社交平台上发布一条飞机上的视频。哎，你看那是不是明星王蕊？他也去韩国呀？是不是喝了一股酒味呢？视频发布正是案发当天，今天才有热度。王蕊酒驾肇事逃逸再次登上热搜。又发现一条，那天我看见这车了，我这行车记录仪显示从车上下来的是个摇摇晃晃的人，是女呀。王蕊洗白的真爱粉，这回还有什么话可说？这不明显是肇事当天才出现的吗？酒驾逃逸。王蕊涉嫌酒驾逃逸，请配合调查。奶茶店的大学生暑期工，我要的芒果多多。哎呀，我看错了，这个黄桃多多行吗？我黄桃过敏，那我重新给你做一个。好了，慢走。那字儿还能看错？你上面不带脑的呀？做错自己赔12块钱。哎外卖没拿吸管啊？哎，不好意思，这单给你赔5块钱小红包啊。这单谁做的？自己赔啊。不好意思，你店里太忙没看备注。外卖不看备注，不要珍珠你放珍珠，重做一杯。你加跑腿1块27，你出。忙活一天赔40多。快点，这会单多啊！知道单多你不多雇几个人，就我俩都忙不过来。你俩来一个人上后厨备料。这一天肩膀都抡圆了。谁演的暴打柠檬绿？你能不能不叫我了？这冰激凌机越着急越不好使。这操作台上奶茶能不能擦一下呀？扣钱！这珍珠掉地上了，一踩胶粘，扣钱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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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月你1800，扣完剩700。咋的了？气红温了，脸这么红呢？没脾气了，最近换季脸有点敏感泛红。你用可复美胶原棒，这个修复精华口碑可好了，里面有聚酯生物专研的重组胶原蛋白，安抚泛红干痒，敏感用刚好。老板是不是再雇一个人？真有点忙不过来了。干你活少说话啊！好了吗？3号，好了吗？12号，每个6号、7号，好了吗？好了吗？别吹了，喝你奶茶点奶茶，哎，你怎么骂人呢？你也别了，店给你炸了，让你卖奶茶。店前台的内心活动。你好，入住，在网上订完了。你好，请出示一下证件。这不是顶流明星处对象吗？哎，你看那是谁？他怎么来哈尔滨了呢？旁边是经纪人吗？我老喜欢他了。都说他有1.8米，有吗？看着没有，不高哈。哼，哥迷死你！太油腻了。这明星咋这样呢？祛魅了。哎呦我，你可真埋汰。他咋寻思的呢？吐了一口大粘痰。哎，那个经纪人怎么带个女的呢？这边谁呀？哪个呀？这不是那女明星谈恋爱吗？啊，他俩这不是有明星八卦了吗？今天停了，咱俩看监控。他这进屋了，哎，他俩官宣了吗？哪官宣了？咱俩这不是有第一手八卦了吗？咱俩有明星绯闻了。哎，这破班上的还挺有意思。我也不愿意上啊，挣的少，下个月房租还没着落呢。那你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放心借，打开抖音点我，点钱包点放心借，激活额度后个人要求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发奖金还人就行。哎，你说这事要爆出去，那粉丝不得炸锅呀？你之前网上爆过他俩有没戏？这圈子规矩都懂吧？看见当没看着啊？别装傻啊！不该说的把嘴闭严。前台，我是你保洁刘姨，我给你俩讲个大八卦，你们知道807那屋住的是谁吗？刘姨不行，你等会儿再讲呢。顶流明星处对象和谈恋爱，俩人分着上去的，经纪人给送进去的。那个你公关一下刘姨吧。